这个人当中，是这样的理论呢，就是降的人比较多嘛。就是那其实这个在家人的话呢，也可以降。我看到很多人都是通过什么养生啊、健康啊，就是还有各种名义来，就是直接间接就是讲一些佛教的道理。就是其实这个也应该是可以的。但有些人呢，就是也可能太谨慎了，也没有这个必要。就是像我们出家人，就是讲佛法的话，那就是也直接说佛法，就是也不用那么就是害怕。就是让现在人胆子太小了，就是有些念佛字的这个名字都不敢提。就是有些你作为一个居士，就是也没有什么，你出来一个佛字的话，那你不会被抓走了。但现在人有时候给别人就是这个什么上师说的时候呢 SS， 就是然后那个就是佛说的时候呢 F， 就是还有什么就默说的时候呢密，就是什么就然后密法也是密，默也是密，就是说有很多的代词，就是这是我觉得胆子太小了。你提出一个佛字的名号呢，你不可能被马上抓走，就是这个没有必要的。就是这个本来是这个佛是一种文化，就是你如果不能用这样宗教，不能用信仰的话呢，但佛教文化是在全世界那么大的这个文化，信佛教的人有那么多，就是再加上是这个像我们这个藏地的话呢，就是基本上是藏地的文化跟这个佛教呢，就是完全都是紧密在一起的。你如果想割开的话呢，那除非是这个譬如全部都是要这个割开，除此之外是没办法的，它已经融入到血脉当中去的。所以我们现在很多这个佛教徒的话呢，就是像以前的东当年代的话呢，可能确实是现在的人，我觉得是胆子更小，就是因为自己没有违法的话呢，实际上这个也不是什么，就是我们这个佛教文化的话呢，就是通过各种，比如说国学也好，或者是文化也好、艺术也好，很多方面来展现的，就是其实这个所谓的宗教的话呢，就是并不是特别这个可怕的事啊。现在很多人认为是，包括有些管理者也好，有些人的话呢，认为是宗教是很可怕的，就是其实不是这样的。我们这个宗教对人类的和平就是带来什么样的利益呢？就是大家应该是有目共睹的。但如果它的影响太大了的话呢，就是当然是低调啊，就是这个也是有必要的，但是也没有必要就是过于的，就害怕，就是用这个佛字全部都是用 F 来代替，就是然后上是全部 SS， 到底是恐怖主义还是这个上是谁的意思 AS 还是 SS， 我不太清楚的，所以有时候就是也没有那么必要吧，也理解大家就是要为了安全吧，也没什么吧，就是你提一个在原来这个特殊年代50、60年代是有过这样的，就是提过这个唵嘛呢叭咪吽，我们藏地也是提过唵嘛呢叭咪吽的话受到这个惩罚的，就是提过佛字的话，那就是也有这个受到惩罚。应该现在没有这个历史的车应该没有，就是倒退到那个时候吧，就应该不会的。就如果没有的话，那就是大家也不用过于的一些解读吧，就是这个解读过于的话，那就是对社会啊各方面都也不利的。可以跟错引起的那大当些。